那接下来呢？我们现场邀请一位上台，亲自体验一下古典钢琴弹起来到底是怎么样的。那我想邀请一位从来没有正式学过钢琴的上来体验一下。想要上来的请举手。那就那边站着那位姑娘吧，好吧，来，请。 试着记一下我弹这几个音的顺序。试着跟弹一下，用一只手也可以。 我和你一起。 色才是小星星变奏曲，唐老师。我们也是希望盲人啊能够得到接受音乐教育的潜力。刚好啊，有人愿意帮我们制作这种盲人乐谱，我呢也是举手之劳而已。 看不出来吗，左老师？喜欢做好事不留名，还是说，你一向都喜欢隐姓埋名啊？哎，左老师，我承认啊，我是有知识盲区，但我还是觉得，你说我们声称喜欢个什么东西，都是在给自己贴标签，这有点主观臆测了吧？ 你也不能因为我说不出喜欢的原因就觉得我是在胡诌啊！那我还喜欢音欣呢，这难道也是在为自己贴标签吗？那你说说看，音欣算是什么标签？那你最喜欢他什么歌啊？沦陷啊！为什么？怎么还绕不过去了呢？喜欢就喜欢，哪有那么多？的。哎，小心！小心琴，这里每一架钢琴都很珍贵。 啊、哦嗯，嗯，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你们要是非要一个理由的话，那我喜欢《沦陷》就是因为我觉得很好听啊。而且我觉得这首歌不管是旋律还是歌词就很美，很喜欢。用尽一切努力，想要告别。 想要忘记，却发现自己有多无能为力。这种感觉，你觉得很美啊？什么？